五级。在马车上，李泰打着哈欠，没有理会马夫位置上坐的三人不时投来的愤怒目光，从袖子中掏出一些瓜子，嗑着瓜子问道：徐慧，你逛过长安城吗？父亲经常带我逛啊。徐慧咬着手指，一副怀念模样道：我还记得平康坊那里有一家糖葫芦，很好吃。李泰摇了摇头，老气横秋却又声音稚嫩道：小孩子就是小孩子，就知道吃。李建成、李二、李元杰转头目光悠悠地看着他，你不也是小孩子吗？李泰懒得理会他们三人，全当没看到他们的眼神，挥了挥肉乎的小手说道：今天就先不回秦王府了，废太子，咱们去平康坊。李建成板着脸道：你能改个称呼吗？李泰眨眼道：那我改叫你太子，你乐意吗？李建成无语啊。徐慧笑得合不拢嘴，陛下好厉害，原来的太子竟然说不过他。李建成无奈了，和太子称呼比起来，还是废太子听起来能更顺耳一点。陛下，废黜是父皇说的，他们要还是太子，那不成了李太的宰了吗？那不得憋屈死。长安城内，以朱雀大街为中心，左边方是归长安县管，右边归万年县，平康坊便是万年县内的一部分。而所谓的方式，如未来公寓小区管理一般，但里面酒楼店铺应有尽有，当然价格上也会比东西两市要贵上许多，而且一些外域的东西只会在东西两市出现。在李建成的赶车下，缓缓停在平康坊外。平康坊不是不能赶着马车，李泰是觉得坐着马车太过招摇，而且坐在马车上容易走马观花，很多想看到的会看不到，何况自己穿越回大唐后还是头一次游览方式。来到徐慧所说的地方，李泰让李建成出钱买了两串糖葫芦，分给徐慧一个，另外一个自己叼在嘴里，一边吃着一边好奇打量着平康坊内的一切。往来人很多，尤其是一个叫醉仙楼的酒楼，行人更是进出频繁。李元吉好奇道：陛下，我们去哪里啊？就随便走走，也好看看我大唐现在是什么样子。李泰说着偏头看了一眼李建成，眨眼道：废太子，你真的不考虑再重新当回太子？你看看朕给你打下来的江山多好。李建成无语，这样已经开始日常羞辱我了吗？李建成黑着脸，心中骂骂咧咧了几句，没有吭声。你啊，就是太含蓄。李泰叹了口气，偏头看向李二说道：哎，秦王，你想要皇位吗？李二瞅着他，你说呢？李泰翻了翻白眼，砸了也不给你。李二嘴角抽出来几下，抢了老子的皇位还有脸说风凉话？徐慧捂着嘴觉得一阵好玩，元太子、秦王李二、齐王李元吉，以前哪一个不是威震长安大名鼎鼎，现在竟然全成了李泰的跟班，受气了还不敢发作。就在此时，不远处的一个盐店里忽然传来一道凄厉的叫声：你们陇西家卖盐，里面竟然掺矿盐，你们是想害人呢？一瞬间行人都顿足，李泰也惊诧地看了过去。矿盐，这玩意儿有毒啊，大唐不比自己穿越来的那个时代，
1000年后的现代，食盐那是想买就能买到，好用便宜，家中必备。而现在不一样，尤其是食盐，在大唐属于稀缺货。李太极的书本中记载过，大唐的食盐由于提炼的不纯，有一种涩苦味，但就是这样还卖得死贵。偏偏人呢又缺不得盐，寻常人家只能买醋布当盐用。走，过去看看。李泰丢着糖葫芦大步走过去围观。而在盐店内，一个身穿几罗绸缎衣衫、腰间佩玉的年轻公子哥，手中正握着一把明显看出颗粒的盐，目光冰冷地看着面前衣衫褴褛的中年人，吐字道：你是哪只眼睛看到我们陇西李氏的盐店卖的是矿盐？看清楚，这里面全是精盐。衣衫褴褛中年人急了，指了指店内的一个角落，大声道：不对，不是这个袋子，你卖给我的盐是墙角那个袋子里的。众人看了过去，果然在墙角处放着一个所剩不多的盐袋子。你这是污蔑。李氏公子哥冷笑说道：真是好大的胆子，敢污蔑我陇西李家，我拉你去万年县县衙大堂，让县令好好审审，给我李家一个公道。衣衫褴褛的中年人面色一白，万年县县令可是依附陇西李氏，这要是去了县衙，恐怕就出不来了。中年人高举起半斤的盐袋子，颤声道：我没有污蔑，我说的都是真话，我也不会讹诈你们，你们只要帮我把这半斤盐退了，那300文钱对你们卖盐的不算什么，但对我们家是个把月的积蓄啊。李氏公子双手抱肩冷笑道：退？你跑到我这来诬陷，还想要退钱？哼，你这不是讹诈是什么？来几个人把他带上，一块去县衙走一趟。诺。眨眼间，店内刷了一下走出6个魁梧汉子，凶神恶煞地走向那人。中年人慌了，咬了咬牙道：我不退了，我走行吗？走？你走得了吗？跑来败坏我们店的名声，你还想走？李氏公子大步走过来，从他怀中夺过半斤盐袋子，打开看了一眼，然后冷声道：掰开他的嘴，把这半袋子盐倒进他嘴里。中年人惊恐道：这是矿盐，吃了会死人的。你说是矿盐就是矿盐，哼，我还说这里面放的是精盐。公子哥冷笑道：哼，到底是矿盐还是精盐，你来给大家试试看，若是精盐，你今天这一趟官府是跑不掉的，若是矿盐，我赔你10000贯。10000贯？听到这话，众人哗然。荒唐，若是矿盐，他这一吃便死了，就算有10000贯又如何？难道让他去阴曹地府去拿钱？这帮狗东西欺压百姓与肉乡里，简直是混账。李二低骂了一声，便走过去制止。就在此时，一道懒洋洋的稚嫩嗓音响起：废太子，齐王，把秦王给我按住了。李建成心中很同意李二的说法，但是听到李泰的声音，不由皱起眉头说道：陛下，臣觉得秦王没有做错。李元吉恨声道：就是，这种人难道不该教训？李二却脚步一顿：知子莫若父，这小子看待事情的眼光不同，但每次都能眼毒的洞穿。但看着那人就要被陇西的公子哥按住灌矿盐，又不由心中怒火冲天，强忍着怒气回头道：将军，你这话是何意？难道咱们又眼睁睁地看着他被灌毒盐而死？
李泰咬了一口糖葫芦，啧啧了几声，没有理他们，而是走到了几个大汉跟前，抬头望着那位李氏公子，奶声奶气道：我觉得你说的有道理，要是他因为吃掉这一袋子盐死了，我也赔给他10000贯。几位要不要帮忙啊？李氏公子皱眉，这是哪里冒出来的孩童，看他的穿着是个大户人家。再看了看不远处同样吃着糖葫芦的小女孩，以及站在小女孩旁边的三位魁梧汉子，李氏公子思索了一下，也没放在心上，淡然道：帮忙不用，这种混账本公子见多了，能应付得了。李泰嚼着腮帮子，一边感受糖葫芦甜丝丝的味道，一边冲着李氏公子眨眼道：那好吧。李氏公子没再看他，而是挥了挥手，让盐店的六个魁梧仆役将那名衣衫褴褛的中年人按倒在地上，随即他冷着脸从小半盐袋子中抓出一把在手中，朝着惊恐的中年人口中塞去。别这样，我什么都说。中年人一边挣扎着一边声音发颤地说道。李氏公子手中动作一顿，冷声道：你要说什么？中年人眼泪都下来了，语带哭腔道：其实这些矿盐不是我从你们家盐店买的。此时往来的行人在盐店门口围观着，人群越聚越多，听到这话，人群中顿时有人议论起来：我就说嘛，陇西李家的盐店怎么可能卖矿盐？就是，我们家年年在他这里买，从来啊就没碰到过这种事。李泰丢着糖葫芦，目光玩味地看着中年人，又看了看李氏公子，忽然走过去，奶声奶气地问道：你竟然敢诬陷他人，知不知道诬陷之罪是要夷三族的？中年人眼珠子一瞪，惊叫道：不可能，唐律中明明诬陷只是反作，不可能是夷三族。李泰好奇道：你还懂法？中年人沉默了一下，旋即梗着脖子道：我也是道听途说，但我就相信不可能夷三族，不然我就是死也不会来诬陷别人。而且我这也不算是诬陷，我是有证据的，我是真买到了矿盐，不过不是在这里买的，在别处买的。李氏公子忽然道：你是在哪里买的？是在……中年人支支吾吾了几句，半天没说出。本集播讲完毕，欢迎您继续收听。